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意大利战争电影《职业武器》，故事讲述的是一位身穿盔甲、战无不胜的骑兵指挥官，怎么在越来越先进的火炮面前失败，直至战死的故事。电影围绕着克涅克白兰地同盟战争中著名的教皇国军队指挥官乔瓦尼展开。15世纪末，法国和西班牙争夺亚平宁半岛斗争激化，导致了持续数十年的意大利战争。这场战争原本是意大利的强邻为宰割和瓜分意大利而发动的，后来演变成了争夺欧洲霸权的战争。《职业武器》一片中所表现的神圣罗马帝国军队进军罗马，也是意大利战争期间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这场战争不仅导致古老的罗马城遭到了自拜占庭帝国在征服之后最为严重的破坏，同时还让罗马教廷在无力对世俗政权进行干涉。教皇国军队指挥官乔瓦尼出身非常显贵，他的家族就是最为有名的美第奇家族，也是意大利佛罗伦萨15世纪至18世纪中期在欧洲拥有强大势力的名门望族。乔瓦尼从小对骑马和剑术非常喜爱，在12岁时因为杀人被逐出了佛罗伦萨，后来回到了佛罗伦萨，但他又因强暴一位13岁男孩又一次被逐出。就这样，他开始投身于军事生涯，之后他便成为了一名优秀的指挥官。在一次执行阻击任务中，乔瓦尼带领骑兵阻击神圣罗马军队向罗马的进发，骑兵利用游弋战术消耗敌军，但神圣罗马军队已经摆出背水一战的架势，但乔瓦尼冒着被打成筛子的风险向神圣罗马帝国的德意志火枪手发起冲锋。火枪手射出的子弹并没有对身穿板甲的骑兵造成威胁，很快神圣罗马军队被击溃，并毁掉了他们部分中的辎重车辆。乔瓦尼虽然和神圣罗马帝国相对立，但他早期也曾为神圣罗马帝国效忠过。时间来到1526年10月23日，神圣罗马帝国哈布斯堡王朝皇帝查理五世率领8000名步兵攻入意大利，作为教皇部队的统帅乌比诺公爵率领8000步兵和600名火枪手前往迎击，而乔瓦尼的600名骑兵火枪手犹如一把双刃剑，火枪手坐在后面一阵冲锋一阵射击。此时乔瓦尼的骑兵队已经有了黑山骑士的雏形了，他的任务是率先对敌军采取突然袭击，以达到扰乱他们的目的。为了延缓查理五世军队的进攻，他们拆除了河上的浮桥。查理五世的军队在进攻教皇部队的同时已经预先收买了教皇的官员，试图得到新式的火炮。与此同时，乔瓦尼与统帅乌比诺公爵对这次双方交战的利弊做了详细分析。目前军队的纪律不严明，士兵更不习惯听命于人，如果步兵在平原上与敌人的长枪兵作战会毫无胜算，除非能够使用火炮，此外可以对敌人进行干扰和突袭，但后面的补给要跟上才行。那么最好的方法就是诱敌深入，这样补给就不会成为难题。一种可以击穿板甲的利器铸造而成，而他们所试验的样品盔甲和乔瓦尼是同一款。曼图亚的费德里克二世因为担心两军在自己领土上对峙和作战会给自己带来巨大的损失，因此偷偷为神圣罗马帝国军队放行。得知消息的乔瓦尼不得不让自己的军队轻装上阵，他们一路长途奔袭来到曼图亚城堡，但守城士兵迟迟没有打开城门让其通过。乔瓦尼扬言如果再不开城门有他们好看，但守城士兵早已收到命令，不管发生什么事都要装聋作哑。乔瓦尼的部队不得不暂时找个地方驻扎下来，此时的天气非常寒冷，士兵不得已找些木柴生火取暖，但有些士兵却拆下了耶稣雕像。当乔瓦尼看到时，一名士兵却遭了殃。到了第二天早晨，守城士兵终于打开了城门，乔瓦尼愤怒地怒骂守城士兵，并让他转告费德里克二世等打败了入侵者乔瓦尼会回来找他，要他为昨晚的所作所为负责。神龙军队的主将法伦茨贝克通过政治手段终于得到了4门新式火炮。乔瓦尼通过城堡之后，他带领部队日夜兼程追赶敌人，以最快的速度夺回被隔在城外时损失的时间。神龙军队很快渡过了河流，留下一支军队殿后，乔瓦尼率领部队正好赶到，这个时候也就是乔瓦尼进攻的最好时机。德意志长矛雇佣兵迎战乔瓦尼的重骑兵，双方士兵在河岸开始厮杀，但是神龙军队还未接敌就很快溃败。
就这样，神龙军队没有怎么抵抗就溃败了。自乔瓦尼首次击溃敌人之后，双方在漫漫的冬季中作战。乔瓦尼的军队一直马不停蹄地追逐神龙军队，一个神父背着被损毁的十字架在雪地里艰难行走，还向过往的乔瓦尼的军队骂骂咧咧的，因为就是这些士兵损毁了雕像。神龙指挥官也明白乔瓦尼肯定会追过来，所以早早占据有利地形和房屋，决定与乔瓦尼决一死战。神龙军队通过一系列手段获得的新式火炮，将是乔瓦尼军队的克敌杀伤型武器。这种后挡装填式旋转炮也叫弗朗基炮。双方很快在平原上相遇，神龙的长矛兵依然在最前面。乔瓦尼抽出长剑，命令重骑兵开始冲锋。战斗开始不久，神龙军队拿出了克敌利器，结果冲在最前面的乔瓦尼腿部被火炮击中，他的士兵不得已只能撤退。在之后的日子里，因他的腿部肌肉坏死，不得不截肢，但截肢后的他依然不能痊愈，最终还是死于那门克敌利器炮火之下。历史上神圣罗马帝国军队很轻松地就攻入罗马，由于这支军队几乎都是由信仰鲁德宗的新教徒构成，因此他们毫无负罪感地大肆洗劫了罗马，甚至就连罗马教皇都险些殒命。在这过程中，由于只有来自瑞士的雇佣兵顽强抵抗，因此从此之后罗马教皇卫队就一直由瑞士人担当，而这次对罗马城的破坏也成为自拜占庭帝国在征服罗马之后最为严重的破坏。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全部结束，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